韩哥哥是我的未婚夫，为什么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？长得这么丑，还妄想本王会娶你？滚远点！你长得好，不舒服，千万别放过那个女人。让你胡说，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！老爷，妻儿善良胆小，绝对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，她肯定是被冤枉的。染红欺下人，真该埋了他。穆王妃的位置只能是我一个。南宫卿，南宫卿，你是南宫卿。卿儿，南宫卿，我与你不共戴天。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害我？我们的仇怨多了去了，你不是死，阎王爷不收你，要杀我，让我回来讨债。